客官休要动怒。香玉特地为二位准备好了上房和一些酒菜，若不嫌弃，还望二位能够笑纳。别忘了，我这家客栈可是要开门做生意的。算你走运，花无痕。走运的是你，陈苏儿。就算是倒完了，别傻站在这儿，赶紧收拾收拾。哦哦哦！哎，一片狼藉啊！